哪儿打开呀、啊？我们来，我给你演示一下。好了，这个我们叫秒变小板凳。它这有个小钩子勾在这儿，对对，然后呢、啊，你把这个布松一松，这样就变成了一个小板凳。我试一下，好，对，看看结不结实。你这个体重绝对可以，是不是、啊？那我来做一下啊。哎，这好哎，这个，而且它这个有一个特别大的优点，就是不占地方。对，这个我刚才特别看了一下，我记得第三个，然后是这个，然后是这个，并打不开。啊，他是怎么又改了吗？还是我记错了？其实这个是可以改密码的，就打开啦。嚯，他为什么视频里弄了那个密码，然后今天拿到现场了又改个密码？就为了让我第一下打不开，是不是？为了证明它是一个可以改密码的盒子。所以你爸爸是靠做木工或者做这些工艺品来赚钱养家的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他啊，纯爱好。他是十几岁的时候学了木工嘛，后来就变成了他一生的爱好。嗯。然后我们家搬到哪儿，他都会在那边弄一个小房间或弄块地方做他的木工房。哦。他本身的话，在工厂也上过班。